Team 交换的课程啊。那下面我们讲另外一个议题，叫做一个 Native VLAN， 本征 VLAN。Native VLAN， 那我们先来给 Native VLAN 的定义做一个定义，好吧？Native VLAN， 首先说 Native VLAN 并不是一个什么特殊的 VLAN， 它还是 VLAN。默认情况下 ，Native VLAN 是 VLAN 一，或者甚至为 Default VLAN。这个 Native VLAN 其实就是在通过我们的 Trunk 的时候 ，unTag， 不打 Tag 就称之为 Native VLAN。第二个，我们要不得不说的是 ，Native VLAN 呢存在一些安全隐患。一会儿我们再来分析为什么存在安全隐患啊。一个交换机收到了一个不打 tag 的针，这时候呢，只把该针呢转给 Native VLAN。这就是它的一个定义。第一个 ，Native VLAN 并不是一个什么特殊的串客。并不是什么一个特殊的 VLAN， 它仅仅是在通过我们串个的时候不打 tag 就称之为 native VLAN。 所以呢，我们的配置呢可以在我们串个的时候配置串个的时候来修改我们 native VLAN。 好，第二个，交换机收到一个不打 tag 的针，只会发送到 native VLAN 去，这是对我们 native VLAN 的一个情况的一个定义。那我们看下面一个拓扑，这个拓扑图里边呢给我们解释了 Native VLAN 的一些用处。好， VLAN 123，那我们发现现在 VLAN 1就是一个 Native VLAN， 在这儿啊，蓝色的 VLAN 对吧， VLAN 1 untag， 你会发现不打 tag 就称之为 Native VLAN 嘛。好，这里边不再包含，就是说通过它的时候这里边并没有 VLAN ID 这个情况，流量经过了我们的流量到达了我们的 offset 接口，然后通过我们的 trunk 到了这个时候不打任何的 tag， 然后通过我们的 trunk 好到达这端，这时候呢在这个位置收到了一个不打 tag 的针对吧，它仅仅会转给我们的 native VLAN， native VLAN 就是一，好，就转给了10.1.1.2， 这是非常非常正常的一种情况。好，但是在这个位置如果这是 SW2 吧，如果 SW2 的 Native VLAN 是 VLAN 2的情况下，它照样会把流量转给属于 VLAN 2的那些接口，比如这个接口就属于 VLAN 2对吧。当然这种情况下是不通的，不通的情况是 10.1.1 和 10.2.2.2 不在同一个网段，不在同一个广播域。如果这个 PC 它的地址是 10.1.1.3-24位，那这时候就可以通了。为什么可以通？是因为前面这句话，一个交换机收到了一个不打 tag 的针，在我们的8.0.1.1的 trunk 上，它呢会把这个流量转向我们的 native VLAN。 所以如果 SW2 这端 native VLAN 为2，同时这个接口属于 VLAN 2，它就会把流量转给这端。好，这是第一种情况。第二种情况，VLAN 1的流量，我们发现这中间呢接了一个 hub 对吧，接了一个 hub 之后呢它没有打任何 tag， 而下面这些 PC 呢，这些 PC 它肯定可以认，我们不得不说的是啊，这个 hub 是一个一层设备对不对，它没有对我们的针做任何的一个改变，或者说它根本就不识别针，它就是一个就是一个中继的作用，直接把这个针呢转到了 PC 这端，而 PC 这端自然可以认识不打 tag 的这些针对不对，自然可以认识不打 tag 的这些针，那这时候呢这个 PC 呢就接收到了，同时这个呢也接收到了，因为这时候我们没有一个 trunk 的能力嘛，所以这两个设备也接收到了。想一想刚才我们的两个定义，第一个在这端不打 tag， 然后交换机呢收到了一个不打 tag 的针，会把它直接转给我们的 Native VLAN， 在这一端是有一个安全隐患的。我们刚才说过了，如果在这端收到了一个 bug tag 的针，而 Native VLAN 是 VLAN 2，那么它就转给 VLAN 2。
那我们来演示一下我们的 native VLAN 的一个情况，找一下我们的拓扑图啊。我们还沿用我们上堂课用的这个拓扑图。那现在呢，我们还是看一下我们的 trunk 吧，在 SW 和 SW 之间只有五口在开启的。五口是 OK 的，一口我们不关心它，或者我把一口关掉吧，省得来干扰我们。那 SW 的十口呢，现在是一个 SW 的十口呢是一个属于 VLAN 十的，对吧 ？VLAN 十的，然后 SW 的十口也是属于 VLAN 十。VLAN 十，那这时候通呢是一个正常的通吧，10.1.12，对吧？啊，现在我们做另外一种情况，什么一种什么情况呢？在我时间能不能画上去啊？画不上去。我应该有一个图的，我来看一下吧。好，这个图可能稍微有点小啊。我们的交换机一上，这个接口属于 VLAN 十，然后中间是一个 trunk SW 这端呢，这个接口属于 VLAN 100，这种情况下也是可以通的。为什么可以通？我们来分析一下。那个图，我再重新画一遍啊。SW1 中间 trunk SW2 然后呢这边是 PC2 或者路由器2，对吧？然后这端 PC1 这个接口属于 VLAN 10，好，中间是一个 trunk， 这个接口属于 VLAN 100。那怎么通的呢？这就和我们 native VLAN 相关了。我们的流量到达这个接口，那我们说这是一种无条件的静态的 VSAN， 对吧？这地方呢会有一个 PVID。好，那现在呢 ，VLAN 十呢，在 SW1 上 ，Native VLAN 是十。好，也就是说，当它通过 trunk 的时候 ，VLAN 十的流量将不打 tag， 流量过来到达了 SW2 安 tag。那 安 tag 之后，一个交换机收到了一个不打 tag 的针，只会转给 native VLAN。也就是说，这时候如果 SW2 的 native VLAN 是 VLAN 100的话，是 VLAN 100的话，也就是说，不打 tag 的十过来没有打任何 tag， 它会转给 native VLAN， 那自然会转给 VLAN 100。如果这个接口属于 VLAN 100，那这时候流量就通了，对吧？当然，这时候呢，我们会出现一个什么情况呢？会出现一个 inconsistency， 在我们的 span tree 呢，会识别到一个 inconsistency， 就是不连续的 PVID。所以我们如果让我们的流量通，还要关掉两端相应的 span tree inconsistency PVID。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情况啊，我们把图调出来，有点小，我弄大一点。这边是 VLAN 十，这边是属于 VLAN 一百。好，那我们现在就需要改我们的 SW2 的，我们在 F0-10 这个接口上 switch access VLAN 一百，对吧？那同时这时候我们需要改我们的 trunk 里边 native VLAN 的 F0-5。所谓的 trunk 有个 native VLAN VLAN 100，这时候会有一些报错啊，我们会发现 blocking inconsistency local VLAN， 对吧？ PVID local span tree 报错 inconsistency， 在这端呢也会有的 inconsistency。 所以这时候呢五口这时候我们可以收 span tree，在应该说在五口上 span tree 就被 block 了，也就是说流量不再通过我们的五口了。
Slang Tree VLAN 100，我们看一眼。PVID inconsistent block 对吧？啊 ，BKN 呢？那我们来修改一下，那怎么办呢？我们只能关掉我们的 VLAN 100，因为它引起了我们的，让这个接 Slang Tree 不让我们 VLAN 100的流量通过我们的这个 trunk 了，所以我们必须要关掉。Slang Tree 100 show Slang Tree VLAN 100，这时候我们就会发现不存在了。当然 SWE 这端我们也要在 no Slang Tree VLAN 10，关掉 VLAN 10的 Slang Tree， 同时我们要修改我们的一个 native VLAN， slash trunk native VLAN VLAN 10，好 show interface trunk十口，VLAN 十，对吧？那我们的 SWR 呢？这样子 show interface trunk 是 OK 的 ，native VLAN 为100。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其实跟我们有一条 log 信息出来啊 ，Slang Tree 呢已经 unblock， 不再 block 我们的 inconsist 端口了，也就五口了，流量可以通过我们的五口来传递了，屏10.1.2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对吧？说 ARP 也是成功的。我们再来分析一下流量是怎么通的。R1 的流量，到达我们这个接口，被划分到了 VLAN 10里面去，收 VLAN， VLAN 对，划分到了十口。那这时候呢，流量继续走到我们的 trunk， 到了 trunk 之后呢，我们说十口是VLAN 十是 native VLAN， 它不打 tag， 对吧？不打 tag 的话，经过我们的 trunk 没有打 tag， 到达我们的 SWR show interface trunk。我们说这时候如果 SWR 收到一个不打 tag 的针，也就是本来的 VLAN 十的根，它只会把这个 trunk 把这个针呢转发到 VLAN 一百里面去，那转到 native VLAN 啊，而我们 native VLAN 就是 VLAN 100了。那我们再来看，如果我们 SWR 的十口属于 VLAN 100，那这时候就可以通了，恰巧它就属于 VLAN 100。这个实验真机可以做，模拟器也可以做。应该说有针对我们 native VLAN 呢，我们这个实验呢有几点是需要我们注意的。第一点，两端的 access VLAN 不一致，对吧？一个是 VLAN 10，一个 VLAN 100。那还有第二点，你要修改 native VLAN。第三点，关掉 Spanning Tree。关掉 Spanning Tree， 为什么关掉 Spanning Tree？ 是因为 Spanning Tree block 了我们的 inconsistent 的端口。这地方呢会显示一个PVID 不一致，这是我们调研机检测到的情况，所以我们要关掉它，修改 native VLAN， 一个是10，一个是100。好，这就是通，没有任何问题。但是现在我们想另外一个问题啊，这个 CTP 报错不要管它啊，这是一种它告诉你两端的 native VLAN mismatch 没有什么影响，你如果不想看到它，你就把 CTP 关掉就好了。那现在在我们的 SWR 上，我们说 native VLAN 为100，对吧？ native VLAN 为100，同时它也仅仅能够把该流量转发到我们的 native VLAN 去。所以如果在 SWR 的十口我们把它划分到另外一个 VLAN 去，比方说划分到本来的 VLAN 10去，那还通吗？也就是说不打 tag 的针到达了调研机二，它只会把流量转发到 native VLAN VLAN 100去。好，现在我们的假设是这个接口属于 VLAN 10，那 VLAN 10和我们 SWE 的 access 是一样的，对吧？这时候流量还通吗？流量自然不通了，因为收到一个不打 tag 的标不打 tag 的针，只能转给 native VLAN 100，不能转给 VLAN 10。我们在 SWE 上去做一下。interface F0-10 switch access VLAN 10，不通了，对吧？
好，那体围围栏我们就再来回顾一下啊。那体围栏基本上就有两点，第一点，在我们的 trunk 上不带任何的标记，没有 tag， 没有刚才我们说的32 bit 的这个东西。32 bit 还记得吗 ？TTID， 然后 CFI， TTID， 然后中间应该是 802.1p 啊。802.1p， 然后是 CFI， 然后再是我们的 VLAN ID， 这个 VLAN ID 呢是12 bit， 二的十二次方。那最后一点我们要说的 native VLAN 的情况，我们呢可以通过一条命令，就是 VLAN dot echo native VLAN dot eq tag native， 这条命令呢可以让它在我可以让它给我们的什么呢？给我们的 native VLAN 打上 tag， 给我们 native VLAN 打上 tag。 我们来做一下，VLAN dot eq tag native VLAN， 也就是说这时候打上 tag 了。VLAN dot eq tag native， 这时候也就是说 SW 的10打 tag， 100 L tag， 我们10肉给它发过去 switch access VLAN 100， 是吧？我们再来拼一下，我们发现这时候仍然是不，我们发现这时候根本就也不通了，对吧？那为什么不通？是因为我们还要翻过头来再分析一下啊，再画图。SW1 SW2 这个接口的流量是10，对不对？这时候通过的 trunk 的时候是打了 tag 的，打完 tag 之后，这时候到达 SW2， 它能识别出 VLAN 10来吗？因为我们这边呢也打 tag 了，那收到了 VLAN 10的流量仅仅能够转发到我们的 VLAN 10里面去，对吧？如果我们这个地方是100，那自然是不能够成功的。那所以这时候我们再想一想，如果这个 SW2 的这个接口 SW2 这个接口我们把它划分进了 VLAN 10，那现在流量怎么样子呢？这个接口 VLAN 10中间 trunk 打了 tag， 带了 VLAN 标识 10， 到了 SW2，它仅仅能够把 VLAN 10的流量转发给 VLAN 10，所以如果我们这个接口是 VLAN 10的话，流量就可以通了。我们来做一下，switch mode access switch VLAN 10，我们去做一下，8是通的，对吧？好，整个 native VLAN 的情况我们基本上就讲这么多。最后一条命令是需要我们记住的，给 native VLAN 也打 tag VLAN dot